青少年，因昨暗做规日为着妈妈亲手做。咱先毋管迄个滋味怎样啦都是一个囡仔的心意，互咱知影讲，咱的小朋友长大了，会晓通平安就表示伊长大了，一个对妈妈的感谢。咱伊有加做一寡虽然迄个数量无济，为着因过来暑假的零售旅游来义卖，1份50箍啦。咱后以后的兄弟会当愿意来买，数量无济啦，因为即届迄数量无讲掠太好原本是讲有真济量会当来买所以咱以后咱会会当来青年来买。咱请坐。今日要用题目台来做分享，妈妈的传家之宝。囡仔拢是父母的一个宝，囡仔拢是咱的宝贝。咱拄看人囡仔拢徛伫头前有做欣善人，迄囡仔做古锥的，举手的，有啦有伊看到安尼想要去加生的举手。其实咱看到别人囡仔伫遐表示，咱讲哇，囡仔做古锥的，哇，这囡仔真好，哇，这囡仔实在有够优秀，咱拢会欣赏啦。总是来讲，叫咱家己生一个，大家拢会考虑一下乡会着惊。为什么有遮大的差别？咱毋是爱，着去追求，咱想买，咱着会认真去达到。为什么讲着生囡仔？大家才惊，要安怎？先甲迄个饲的钱放一边啦，将来迄个教育对咱来讲就是真大的挑战。妈妈会当留囡仔啥物？咱今日一看即阵囡仔中间咱有可能欣赏某囡仔生到会缘投，生到有管，听讲伊读册佫袂歹，听讲伫厝斗相共，这袂歹。拢是咱的信仰内面有甲咱提醒一点当你若看到人的优点时阵，爱安怎？麻烦较等爱去行过，甲讲某咪啦，你真正赞。爱要给予肯定。咱家肯定了，是毋是倒来念咱的囡仔？看你这含慢啊，人个向大熬咧，人个读册佫认真，佫了做手工饼干，你规工伫厝下，毋是安尼呢？咱看到人个好工肯定了，是带即个期待转来。人讲羊毛出在羊身上，要安怎教育咱的囡仔，会当有即款的好？咱毋是要摕来比较，每一个囡仔拢应该有伊好的一面，拢有伊优点的一面。总是别人的囡仔，你看到伊的优点，咱敢有看到咱的囡仔的优点？提摩太，互使徒保罗来肯定。伫迄个时代，传福音的时代，会当互使徒来肯定着一个人无简单，是安那人欣赏的。袂输讲咱行伫路的，一个有头有面的人，受人尊重，讲某物人你真赞，我欣赏你。你若听到人的学乐你安尼规人安尼受到肯定，你就会欢喜起来。提摩太受到保罗的肯定。真侪人欣赏的，哪有啥物款的爸母，即个囡仔会遮好，表现甲遮好，会当互肯定着，佫是速度呢。大家真欣赏，总是咱毋是要欣赏人的囡仔，咱是安那欣赏人安怎互我教囝教到遮成功，咱要学习人安怎教囝，从即个也安尼来教咱的囡仔。人的成功毋是一天两天的，伫圣经内面写，保罗伊咧称赞提摩太时，伊讲有啥物款好的表现？第一，伊无假的心，无假的心。人对着提摩太伊所讲的，伊所做，拢是一致，照着圣经，照着耶稣所吩咐。所以人伫提摩太亲像看见耶稣共款，连保罗都肯定伊，讲你的心真正无假。那咱会怀疑讲，这是真诚无伪的心，嘛真实，佫无虚假。所以伊的心受人的肯定，因为嘛是敢若好的信仰尔，
连伊疼人迄种的迫切，保罗讲伊少年伊会流目屎，伊会少年提摩太流目屎，为什么伊会少年一个人会流目屎？因为伊做的事工是亲像主为着迄个世上的人的需要迫切共款，毋是讲啊有法度我甲你做。伊是看迄个需要人帮助伊，亲像啥物？亲像咧帮助伊家己的人，伊家己的亲人，伊家己的爸母，伊家己的兄弟姊妹共款。伊甚至是用流目屎咧做事工。伊看见人的需要时，迫切祈祷甲流目屎，为着人着急，为着伊的性命失丧，要甲超济转来，着急甲流目屎，因嚎叫伫上帝面前，为着迄个人会得救，来祈祷。所以即款的信互保罗肯定。有所有的人拢欣赏提摩太即款好的行为，都是咱讲，咱毋是要欣赏人的好，咱是希望伊的好也会当伫咱家庭的内底。咱拢知爸母要留互囝的，毋是偌济的财产，嘛毋是有啥物款足珍惜的传家的宝贝。咱所以咱留互细囝，就是咱的信仰，咱疼的信仰。咱知影领受即个上帝疼，诚做咱的心内的愿望，通过主耶稣基督来做疼的记号甲愿望，互咱得救，也互咱的人生活出信仰的疼。即款的疼，才是咱基督徒的宝贝。即款的疼，也是老母所会当留互囝儿。为虾米咱要强调是老母？因为伫家庭内面，咱会当来想，上苍囡仔斗阵的是咱上父。就是妈妈，谁知影囡仔的性，就是妈妈。恁爸爸可能抗议啊，为什么妈妈才知影囡仔的性？因为人生囝是啥？是妈妈，毋是爸爸生的。囡仔伫妈妈腹肚10个月内面，其实即10个月，伊知影参妈妈建立感情，伊听妈妈心跳，听妈妈的情绪，听伊的反应，听妈妈对啥物敏感，对啥物较欢喜，囡仔拢知。伊虽然伫腹肚内面，伊看袂到。总是伊听会到、感受会到，所以伊的性命是参妈妈结连做伙。有啥物讲话，囡仔较会听妈妈的话，嘛是因为安尼。妈妈知影伊的囡仔嘛知影妈妈，因为因的性命是结连10个月来出世，所以妈妈的话对囡仔真重要，妈妈的行为对囡仔来讲更加重要。因囡仔就是对妈妈身上来学、来了解、来体会即个世界带伊的一切。提摩太伊会当互人学老，毋是伊家己教。圣经甲咱讲，是因为伊的阿嬷、伊的外嬷对信仰领受的坚持。伊的外嬷通讲是第一代信徒，当伊听见人即使徒死过，传互伊受着即个福音了后，伊感动着领受，用即个神做伊的宝贝。伊嘛读圣经，嘛祈祷。佮伫照圣经来行出伫伊的生活中间，去好款待遐个需要，去帮助遮个。当伊的外嬷领受即个信仰时，伊嘛知影人上歹对付的是啥，就是家己。咱会当为着一个感动，做一工、做2工，做1礼拜、2礼拜，做1个月、2个月，做1冬、2冬，佮落去，你敢有法度坚持落？无法度。你若无目标，你无法度坚持做。总是伊的外嬷领受即个信仰时，你看伊当伊领受，互伊算50岁落来，伊坚持到啥物时阵？坚持到生命的路尾，直到提摩太妈妈伊也领受即个信，伊看见妈妈伫心中所做，伊的囝儿承受落来，嘛安尼伊也照伊的模样坚持到。互伊的囝提摩太，所以提摩太对伊的妈妈、对伊的阿嬷抗议啥物？一直的信，伊的信拢共款，疼拢共款，行为嘛拢共款。所以阿嬷讲的，妈妈会当回应；妈妈讲的，囝伊会听入去，听入心嘛，听入耳。因为妈妈甲阿嬷做拢共款，所以即个信仰，互伊的造就是加倍的是效果。直到伊细汉时就安尼领受即个信仰，真虔诚。来学习，虽讲伊嘛拄着人的问题、生活的问题、功课的问题、交朋友的问题，
也是伊对妈妈甲阿嬷的时阵来看见，早已用信仰来面对这个问题。甚至当伊面对着问题时，也要当找妈妈分享，找阿嬷带导。因为这是好顶水好的事。当咱听到咱囝的需要时阵，咱有几个父母会讲来，爸爸带你祈祷，妈妈带你祈祷。等咱囡仔拄着问题时，是先咱家己拄着问题，咱甲爸爸妈妈通讲。这是爱咱来去学习。咱的信仰毋是干那伫咱的心上尔，咱的信仰是会当互后一代诚做因的祝福，诚做因的见证，诚做因的倚靠。因需要是会想到爸爸，会想到妈妈，会想到信仰的珍贵，谁会当问，谁会当倚靠。所以是毋是咱家己的代志尔？是毋是讲我家己会当上天堂？我对上帝有交代就好啊。耶稣的信，耶稣的性命，毋是为着伊家己留，伊讲为着啥？为着世间所有的人来留。所以咱的信仰毋是爱咱家己得到，咱的信仰嘛是爱流出去。互咱身躯边的人，特别是咱的亲人，会当感受到这款的疼。妈妈的手特别重要，妈妈的手特别重要。毋嘛干那是伫顺境的时，怎样教育咱的细囝？甚至家庭拄着问题时，妈妈的信仰更加会当来挽回一个家庭。所以圣经伫箴言内面讲，伊讲什么款的妇人人会当建立家室？是一个在地的妇人人，在地的妇人人伫咱原文内面，伊毋是有智慧尔，伊是安怎？是伫智慧内面，伊更加有迄个信仰，知影用信仰通过伊的智慧来挽回伊的翁婿，来辅助即个家庭照信仰来行。当家庭拄着问题时，伊会晓鼓我规个家庭来做伙祈祷。当囝儿4岁拄着问题时，伊会晓用祈祷来扶持囝儿4岁信仰，互伊无失败。妈妈迄双手，亲像圣经所写，是咱看袂到的手。所以表示，迄个妈妈的手，毋是现实的生活所着磨的一双手尔，伊迄个看袂到的手更加重要。咱感觉讲，为虾米提摩太妈妈伊阿嬷会当做到即款的程度？咱真想要学习，因对信仰的性命，就是因为迄双看袂到的手所传承。我相信，伫伊的外妈第一代领受信仰时，已经看到一个真重要的事实：只有上帝会为人开路，只有主是咱活命。所以，虽讲伊世间还佫有拄着遮个问题，初信的时候，还佫问题的信仰，面对无共款的宗教、无共款的亲人，伊面对你领受即个信仰的攻击、批评、论断，甚至是排斥，伊的外貌，我相信拢爱拄着。但是伫面对遮个风险时阵，伊就是因为信，伊正手抓牢伫基督的救恩。伊会倒手牵着伊的家庭，做伙来行即条信仰。所以虽然伊的环境无改变，但伊相信，只要伊抓牢上帝、抓牢主的救恩，只要伊的手无放开伊的囝儿4岁，即条信仰路到落尾伊会行过。所以虽然真侪无共款信仰的冲突，无共款的攻击批评，你为虾米要信耶稣？你背教？你就是反背规个家族，你就是要参阮团族关系。你要信耶稣，你就是无听阮，无爱阮，其实毋是安尼。咱信耶稣的人拢知，咱就是因为咱需要听，为着要明白迄个听，了解迄个听，诚做咱真一生命的听，诚做咱的快乐，也用即款的听帮助咱厝内人、咱的亲人，来建立一个听的人生，互上帝听。互耶稣听，来用安尼彼此相听。就是即个听需要嘛，需要咱抓牢伫上帝。妈妈的手就是安尼安抓牢伫上帝。有当时你甲妈妈都无做啥，伊也无读册啊，但是你看你的妈妈，有当时你讲伊无读册，但是伊知影对的代志，伊知影坚持点点伫遐做，
一世人就无换伊的心志，一世人就无改变伊对迄个对的代志的坚持。迄种的坚持，希望是互人真紧就会当理解，也是迄款的心的坚持，迄款的毅力，反倒当造成真侪家庭起做伫上帝的恩典内。这是妈妈所传予伊的细囝。妈妈知影环境伊无法度改变，伊无法度求耶稣将遮个拢摕走，因为安那遮个本来就是咱爱学习的功课。但是耶稣讲啥物？恁着求叫我，我靠我，找求我，我着要互恁找着，也要成做恁的帮助。妈妈就是理解着即点。耶稣讲的，伊就负责。所以我免求耶稣甲福音摕走，甲问题摕走，甲别人攻击摕走，这拢无重要。重要是啥物？我有掠着上帝啊！因为当我若掠着时阵，我就是一步一步向上帝敬阮的行。当我掠着时，我的家庭嘛是一步一步行伫上帝敬阮，只要我的家庭无离开上帝，无偏差伫即个道路内面，阮就是开阔迄个迦南地咧行。所以伫咱的信仰内面，上帝就是爱咱徛咧，亲像出埃及共款，红海水游完伫遐，红海水无打去。总是上帝要叫你徛伫遐看伊的大权能，看伊怎样甲红海分开，看伊怎样带咱行伫迄个问题的中，直直甲行过。无惊这个问题，伊袂害咱。只要咱的心有掠着上帝迄个保护就存在。妈妈就是知影即个保护，亲像妈妈咧生囝时阵，伊怀孕的内面将即个上帝创造大自然的保护人，抵抗力，互伊的细囝